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9月20日，北京时间9点53，我是安国财经的夏老师，继续给大家分享一下今日行情。首先我们看到的是以太啊，包括我们昨天一个行情回顾，昨天给大家说过这个区间的问题，包括下方的一个，这个是后边给别人来发的啊，这是一个假跌破啊，所以说我们昨天一直就是一路看涨啊。当然，昨天晚上出现了一个回踩，深度回踩没有破，很多人还是依然看涨，还是赚到了这一波啊，又赚到这一波。当然，这都是凌晨的行情了啊。当然，也有人在这地方又赚了一波，然后呢，今天又赚了一波，这是一个好事啊。没办法，行情就是这样，它越到关键时刻呢，它越会选择宽幅或者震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周线级别是一个要涨的一个趋势啊，包括拉饼啊都是这样的。日线级别虽然讲上方是有压力，但是下方的支撑买方力量依然很强。我们给大家说过，行情在这个地方要注意。那么说今天、明天、后天，那我们要注意什么？能不能上去？也就是说这几天必须要破这个趋势线，如果不破就有风险。所以说今天翻阳的可能性会比较大，甚至于继续往上走。如果说突破这根线，有可能就直接到这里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地方筹码区已经被消化掉了。我们讲的筹码区是因为前面还有一个筹码密集区，在这位置啊。也都是刚刚好的。为什么讲到这个地方涨不动了呢？是因为它要消耗前面那批筹码，它跟大饼不一样啊，大饼早就把这前面的两波筹码全部吃完过了，这两波筹码一下就吃完了，所以说它进入一个新空间，新空间之后，那么说它会不会再回踩呢？其实昨天已经踩了，大家好，在观看视频的时候，接下来插播一小段。也就是说，你们在观看我视频的时候，我们讲到一些点位，逢高去空，逢低去多。那背后还有一个核心的东西，有时候讲过一遍你们没注意，但今天给你们重复一遍。我们所有的策略都是在于严格止损，都会带有严格止损的。当然，很多人刚开始跟着，感觉到我不带止损是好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一带止损被他打掉之后，他又回来了。那么说，所用我不带了，可是你忽略了庄家就是培养你们不带止损的交易习惯。当一个行情发动的时候，让你们把前面1个月、2个月赚到的利润连本加厉回吐回去。所以说，提醒大家在跟单的时候一定严格带止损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有自己的交易系统的时候，那你才可以达到真正的成功上岸，自己独立下单，持续盈利。沿着趋势线继续往上走，那接下来它要挑战的就是一个前高，前高在哪？这里28000多啊，28000哦。所以说大家不要感觉没有到，以及我们前面跌破的28600、8800，这是我们往上走的趋势。那么说老是上不去怎么办？上不去就去空它嘛。有人讲什么行情是涨啊是跌啊，其实这些东西跟我们关系意义不大。我们既把握大行情，也把握日内行情，我们称之为叫日内交易。就是我们现在所做的呢，就叫日内交易。日内交易指的是晚上睡觉前会把单子全平掉啊，这叫日内。那我们看到它目前成一个什么形态呢？成一个上涨的三角啊。其实目前整个行情还属于一个上涨的三角形态当中。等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说底部不断的在抬升，而且没有跌破，一节的节的往上在爬升，所以它是一个上升三角的形态。那目前越接近前高1660，它就是一个强烈的压力线。这个地方一旦突破，立马上涨。那会不会再来一次？会。
如果这个时候做涨太多，它就会再来一次。所以说目前趋势我们已经把握了是涨，那中间有回踩怎么办？哎，跟着做，要不然就等它踩完。那我们这几天的节奏一直都是什么？哎，在咱们群里面应该都知道啊，逢低开多，逢低开多，逢低开多。那逢高能不能空？如果你没有绝对把握的话，没有交易上出事的，我不建议你去空啊。因为你把握不住这个点，又有可能被卡到了，或者是追空，特别是一些喜欢追的人，他这个地方他不空，他这个地方他空了，那你说怎么办呢？那不就被卡死了吗？哎，所以来讲，我们严格的来讲的话，一定要根据我们的一个原则去开，但是说严格带止损哦。你就算跟着我们的开严格带止损，即使错了也不会亏太多啊。那我们今天点位目前也是接近1670的位置，哎，可以短空，但我建议已经有自己交易系统的人去做空，其他的先不做吧，怕你们掌控不了，反而如果这个地方比较猛的话，70直接就冲到8级了啊，冲到89这个位置了，所以说你看这个位置你可能承受得住。因为大部分人啊，大部分指的就是一些没有自己交易系统在凭感觉下单的，这叫大部分人啊。他如果你一旦做空被拉上来之后，你是不会去来止损的，你会扛单。如果说你的仓位不足的话，它来到这里的话，你有可能会爆仓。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看看。5%、20倍的肯定是要爆仓的，20倍的肯定是要把那边给收掉的啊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来讲的话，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下一个行情的变化，不要着急，耐心的等待啊。哎，所以来讲我们整个的继续往上走的话，能来到一个区间。那么看一下大饼其实来讲的话，趋势都一样，但是说它比以太要更明显一点。你看整个的日线级别本来是在这地方震荡的，它比它早了一步。你看以太现在目前就在趋势线上在荡，那它会不会紧随着大饼的节奏继续拉升呢？哎，是有可能的啊，因为你看大饼已经突破周线站稳，如果这周今天没有跌破27000，守住了27000，记住是27000哦，守住27000。那就是往28000甚至更高的点去走，哎，这是一个我们要目前的预测哦。那么如果说这样真的要走的话，61.8在哪？哎，28008跟我们这根线一样啊，在我们这里有可能是到29000多，会有一个回踩。所以说不要追仓，不要追。另外呢，不要追着滚仓。比如讲，有人喜欢用啊，这个时候我开多，就是这个时候我开多，涨了之后我又加了仓多，接着价格拉下来，哎，亏了。不是这样的啊，应该是越涨越减，就是它越往上涨，我们越要减仓；它越往下跌，我们越要加仓，这才是一个我们要走的正规的交易路线啊，不能搞乱了啊。那么来讲呢，我们继续来走的话，这个大饼依然是在哪个区间呢？也就是上方必须突破27500，下方呢守住27000或者26900、6800都可以啊，就是守住不跌破，即是看涨。哎，那怎么我们说今天再往上移一点呢？27000吧，整数关口好不好？哎，所以越接近这个地方，越是我们一个开多的时机。那么说进一步的往上拉升，会不会往上拉升呢？下一个压力点是不是27900、28000的样子？如果这个地方突破27500破了，那你在27900附近就要挂个止盈单，先出来一部分，再拿一拿，对不对？好吧？那昨天有人讲4小时是不是形成一个双顶？是的。但双顶也有可能变成突破呀，对不对？真正的顶不是这样来形成的啊，这虽然是的确是的啊，从理论上是顶，但它不一定是跌呀，
好吧？稍后我们还是一个精准的点位，给大家分享到群里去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感谢大家的收听。当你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相信你已经把整个的视频完全看完了。那么说，我们讲一些核心的东西，也就是说，每个人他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每个人的交易系统是不同的。如果说你只是一味着还在研究那些技术指标的话，那你在里面是赚不到钱的。如果你只是在网上简单的学一下技术，那你最终还是赚不到钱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没有找到核心点。所谓的技术，你训练的再厉害，那只是占我们总体的20%而已。真正的核心东西是修心悟道。每个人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每个人的交易系统都不一样。你信不信，在一个极端的行情之下，我们所有训练出来学员，做多的做空的都盈利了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卡点是不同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还在迷茫，还不知道答案的时候，一定要联系我们，跟着我们，找出自己的交易系统。感谢大家啊！